快乐不整虚的，咱的评价都是真的。感谢帮我们发现好去处的大众点评冠名播出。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感谢约一颗阳光番茄在里面的茄皇联合赞助播出。颜值饥客鲜满10分，感谢颜值下降但鲜味爆表的海天博颜特约赞助播出。一口畅爽，烧烤更有烟火气。本节目由可口可乐行业赞助播出。乳铁蛋白加乳脂球膜，助力宝宝体质双优。感谢真心守护宝宝成长的美蛋陈兰珍赞助播出。好网络就选中国移动，本节目由指定产品中国移动赞助播出。咔嚓咔嚓，一起脆翻天，本节目由美味酥脆、有料有趣的雀巢脆脆鲨赞助播出。脱友3选手线下聚会再次开启，打开效果小程序，限定惊喜仅朋友可见。双团之战正式开始，获胜的这个小队将成为今年的年度冠军团。晚上12点的猪蹄儿太香了，手心手背都是肉啊！求你了，追一口嘛，追一口，追一口，追一口。谁是乖宝啊？谁是啊？我祖宗送我一身吧！发出来太肉麻了，就只好讽刺一下。一直上班就是一直舒适。说哎呀哎呀，我不走。你的好女婿他来了，妈，我俩太不公平，爱和恨都由你操纵。觉得那场浓墨重彩的展示脱口秀的历史。好，欢迎大家来到由腾讯视频出品、由大众点评冠名播出的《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3季，感谢各位。我们这个赛段一共是2场比赛，分别是双团之战和总决赛的抢位赛。目前一共有27组选手，其中包括2支5人小队和17组个体户选手，他们将最终在这个场上来争夺可以进入到总决赛的资格。首先进行的是双团之战，今年是我们首次尝试组队，最终由2支5人小队脱颖而出，将在本场展开激烈的争夺。他们分别叫铁锅炖棒棒糖和3季男孩。那么获胜的这个小队将成为今年的年度冠军团，5位选手将全员晋级总决赛，另外1支小队将全员进入到待定区。而第2场呢，叫做总决赛抢位赛，剩余的17组选手展开的是个人战，和之前待定的那个小队的5位朋友一起，根据最终个人票数的高低，争夺剩余的8个晋级席位。所以我们这个赛段的竞争非常非常的激烈。那么在比赛正式开始之前，我们也必须要请嘉宾来热场。这位朋友，大家好久不见了，我也好久不见了。在冲刺总决赛的这样的激烈的氛围里，我们先让这位老朋友给我们大家松弛一下，感染一下，进入到脱口秀的状态，给比赛增加一点轻盈。掌声欢迎孟川。大家好，我是孟川。今年确实是也没干总编剧，也没参赛。说实话，去年透支的有点厉害了。去年比完赛连着睡了好几天，我的那个购物软件猜我喜欢轮椅，也远离了一段时间脱口秀。那个心态特别像高考完撕书的那个样子。当时我也参加那个撕书了，我们班主任还骂我，说你一个高2的瞎掺和什么？
高3呢和比赛的强度我觉得是差不多的，就是经常会感觉到了极限了。但是幸好因为我把书撕了，所以领悟了一个新的学习方法，叫碎片化学习。老师们也夸我说，最近这段时间孟川真的拼呀，确实得拼，而且后悔不应该撕那么碎。去年一淘汰，身体上各种小毛病来了，然后我就赶紧预约了一个体检，因为在节目期间生病算是工伤嘛，甚至连那个肠镜都做了，喝泻药把肚子洗得干干净净的，这样做肠镜比较上镜。但是那玩意非常难喝，幸好旁边来了个大哥，他是因为喝酒，然后来查肠胃，我们俩就加了微信，开始掷骰子，输了的喝，一会儿就喝完了。大哥甚至不尽兴，说想再开一瓶。我说哥，行了，咱们这是在清肠，不是在清吧。喝酒确实对身体不好，所以我现在呢就是进行健康对冲，我买了一个5公斤的酒杯。这样频频举杯就相当于哑铃做组了嘛。所以我现在在家喝酒都用吸管。然后体检医生呢也会问我说你哪里不舒服吗？我说我这个膝盖可能有点难受。那个医生说的话吧特别真实，但是特别扎心。他说你这个膝盖不舒服啊，可能是由于下坡路走多了。我不谦虚的说，我以前身体可好了，以前比如说生点小病小殃啊，我都不带吃药的，我就吃一份牛蛙就好了，就是牛蛙里残留的那些抗生素对我来说已经够了。但是现在不行了，现在那个食品安全上来了，但是由于我一直坚持食补，体脂率一直控制在20%左右，真的下不来了，真的是忍不住，就喜欢点那个猪蹄儿吃。晚上12点的猪蹄儿太香了，手心手背都是肉。怪谁呢？怪只怪小象超市半夜12点还能送。12点下单，最快30分钟就能送到。猪蹄儿 Q 弹软糯，小象超市都快把我养成大胖象了。最近还有个直观的感受，就是感觉脑子在变笨了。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猪肉吃多了。去那个密室玩，最聪明的人当场就破解了，然后稍微差点呢，出来以后看解析说，哦是这样。我看完解析问人家啊为什么呀？那个密室还挺好的，是一个前苏联特工背景的密室，有个环节是需要记住内容，然后回去摁密码。我实在记不住，只能来回跑。跑到第3次的时候，桌子上多了纸和笔。一旦出不去呢，就会问那个对讲机求助，然后我问了他好几次，他就烦了，他就说换个人，国家指望不上你了。最后的结果你们也知道了吗？我失败了，没有成功阻止苏联解体。确实是没想到苏联也碎片化了。工作人员还挺好的，他就安慰我说你不是笨，你只是尊重历史。现在都说姜是老的辣嘛，我现在这个年龄就属于微辣。这个年纪呢，真的就很容易对像上面这种国际政治感兴趣，天天追着看，老在我后半夜发言。说的那个话跟我那个点说的话一样的，像是些梦话。我媳妇有一天问我说美国和伊朗怎么了，我说的那个话我自己都害怕。我说你算是问对人了。我媳妇说那你觉得谁能赢？我说战争没有赢家。哇，说完我自己都佩服我自己。我心里的3个小人，美国代表、伊朗代表、联合国代表，举起了10分10分10分。我媳妇在说你今晚上外卖吃的是和平鸽吧？我媳妇和孩子呢，可能是因为我老聊这些，他们也是想图个清静，就外出度假了。我自个在家更得劲了，早上一睁眼就开始玩游戏，一直玩到晚上睡觉。那时候就明白了，人生啊，就是一场游戏一场梦。而且那阵子我都以为自己是个电竞选手了，我都不说打游戏，对外我都说我要开始训练了。后来他娘俩回来，我就怕在家打游戏影响孩子嘛，我就把孩子轰出去。
然后孩子肯定是想我陪他玩嘛，他有时候就说老在喊，我就说行吧，那你点组队吧。我媳妇儿一般情况下不管，一旦她开始实名着喊我，她说你玩吧，我就知道我完了。我也觉得这样下去是不行的，然后万一再和游戏似的，你光顾着打打杀杀了，一回头家没了，我就主动给那个网瘾中心打了个电话，我说喂，是网瘾中心吗？对方说这位家长，我们是戒网瘾中心。他说您孩子多大了？我说是我戒网瘾，我38了，然后就被婉拒了，连戒网瘾中心都不要35以上的。但现在还好，现在我都用我闺女的号打游戏，没想到一个中年人还要靠青少年防沉迷。我今天的脱口秀主题呢，就是吃喝玩乐。有人呢说这是放纵，但我觉得这就是普通人能享受的普通的生活。但他们说我不是普通人，因为普通人一顿吃不了仨猪蹄儿。讲这么多，谢谢大家，我们串。谢谢川哥给我们带来的开场。川哥最近一直在享受生活的状态？没有，最近其实专场快写完了，也没耽误干活。什么时候专场能够和大家见面？专场应该8月底陆续开始内测，然后9月份应该能演正式的吧？啊，顺利的话。伴手礼应该是猪蹄儿吧？每人发一个，一边啃着一边看。所以我们大家来认真的期待一下，孟川将会在9月份给我们带来的个人专场。再次掌声送给孟川，谢谢孟川。我们也要再次欢迎我们优秀的校友团能够给我们把笑声进行详细拆解的4位朋友，掌声欢迎大老师、周深老师、鲁豫老师、鸟鸟老师，还有我们张绍刚老师。谢谢，也谢谢全国各个俱乐部的主理人，欢迎各位，欢迎各位主理人。再次说一下我们的赛制啊，校友团的各位仍然是1人1盏灯，但是因为在这一轮我们没有飞行嘉宾，所以现场的各位朋友，你们手里面是201盏灯，再加上校友团的4盏灯，我们总的灯数仍然保持205不变，因为他们要争夺的是年度冠军团。正式比赛开始之前，我们先来隆重的见识见识，是年度冠军团的奖杯来了，哇！摊不开天地。好，颁给这个观众了，拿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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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各位，就是这个奖杯，究竟哪支小队能够捧得这支冠军奖杯？我们接下来先来掌声请出今天对决的2支冠军团队的候选队。首先登场的3季男孩，掌声有请 Seven、赵越、高寒、季业、贾浩。3季男孩，3季男孩。贾浩今儿挺帅的，打扮的，可出众了。接下来要登场的这支队伍，铁锅炖棒棒糖，掌声有请阿赛、瑞瑞、风行彤、史岩、小齐。
谢。这是我的。拿那条。感谢一下，回来。这对你。OK 吗？好，可以走了。各位朋友，双团之战正式开始。首先要上场的是3季男孩的首发选手，也是3季男孩里的充电宝男孩，掌声欢迎 Seven。大家好，我是 Seven。上了3年节目了，我数了一下，今天这篇稿子是我上节目以来讲的第11篇稿子，也可以叫 7-11。我是一个很守规矩的人，我们录节目通常会提前1个小时收手机，一般就是工作人员跟我说，我就会把手机给他，然后就可以坐在旁边看别的演员玩1个小时手机。他们其他演员不交都不需要理由的，他们就说哎呀我不交，然后工作人员就不收了，还能这样啊？那我要是今天被淘汰了，我就说哎呀我不走。生活里也是很守规矩，很吃亏。我平时坐地铁总会遵守先下后上，后来地铁就开走了。我很守规矩，我很正义，所以正义会迟到。我觉得我们生活中有很多秩序就是大家都需要遵守的，坐地铁就是要先下后上，走在路上就是不能边走路边抽烟，早上8点之前装修队就是不能凿墙，录节目就是不能在大巴上就收手机，但是你们下回要是来的话，你们可以说哎呀我不交啊。我这几年有一件很生气的事情，就是我发现那些不守规矩的人总会比我过得好很多。我上大学的时候想给自己换一个新手机，我每天坚持去奶茶店打工。我隔壁寝室的李哥也想换，身为小富2代的他直接把自己申请成了贫困生。他贫困啥呀？他每天点1杯我做的奶茶。就明明身上穿的都是潮牌，就非要在材料里写说我贫困，我要助学金，又有钱又坏。他这个都不是马太效应，就什么富人会越来越富，穷人会越来越穷，他这个就是马扁效应，就是骗。而且这种不守规矩的人好像还总会显得挺有魅力。李哥当时在路上边走路边抽烟的照片会被拍下来发到表白墙上，说哇哦啥呀？是没见过烟囱会走路吗？我真的很不理解，就是这种品格可以成为一种吸引别人的资本。我之前刷到一个精神小伙在一个女生的某音底下评论，说我染了黄毛，有爆改过能炸街的电动车，还有花臂，并且纹了满背的纹身，可以认识一下吗？我说缺点说完了，优点呢？李哥上学那几年还拿了好几年的奖学金，当然，是靠作弊。经常会把我的2等奖学金挤成3等奖学金。我开始思考，守规矩真的有价值吗？现在有2沓100块钱摆在这儿，我问自己，哪一沓是高尚的，哪一沓是龌龊的？我不知道，我就知道那2沓都是李哥的。李哥后来被举报了，吊销了学位证。是我编的。生活不是爽文，李哥并没有受到什么惩罚。我当时看李哥过得这么好的时候，也曾经动过一些邪念。朋友们，我想变坏，我可坏了。我背了个空书包去吃的自助餐。我跟我朋友说我要违反规则，
我要在规定的2小时用餐时间之内把我的书包里装满可乐。我朋友跟我说，你要是要违反规则的话，是不是也不用遵守这2个小时？啊，但是你们也不用太瞧不起我，因为我也真的有过可以占便宜的机会。我大学刚毕业的时候租房子，那个房东偷偷加我微信，跟我说咱俩跳过中介，一人能省3000块钱。我的第一反应是非常感谢他，当时的3000真的很多 ，Thank you， 真的 very much。而且这件事情对我来说真的没什么太大的道德包袱，因为是房东张的口，我只需要配合，变坏赚钱就这么容易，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就可以，只需要完成一次自己良心上的 wink， 就这样一下啊。左眼跳财这个也叫。但是我认真思考之后，我觉得自己不能这样。我思考的结果是，如果我今天跳过中介，这个世界就完了。房东就会尝到甜头之后，每一次都跳单，中介赚不到应有收入，开始对每一个租客疑神疑鬼。房东越来越有钱，中介越来越贫穷，租客越来越租不到房子。然后房东越来越有钱之后，就早上8点之前给房子装修。中介赚不到应有收入，买不起车，坐地铁不遵守先下后上。租客租不到房子，没地方住，在路上边走路边抽烟。我是赚了3000，地球乱套了。所以我觉得我还是得守规矩。虽然我也经常觉得这个世界不够好，但它不能因为我变得更坏了。我上这些价值不是为了让大家给我投票啊，因为做正确的事情不需要奖励，做正确的事情本身就是奖励。我讲完了 ，Thank you very much。再次掌声送给 Seven。Seven 比到现在这个阶段，状态有什么不一样吗？不讲职场之后，感觉这世间都是坦途。你是今天微信步数不够吗？一直在那儿搞，干嘛呢？啊，那个刷两下啊！对，哎，但是感觉你看这回又 wink 了，上回还跳起来，就哎，为什么后来就感觉肢体上就感觉在台上要活泼好多呀？就是这么演爽，对不对？还是得打开自个儿，就是有点奖励自己的那种感觉。原来感觉站在那儿不动，就是我也觉得有点干巴，然后我就想，我动啊。其实我这个话题也有好多素材是上班的能用的，因为上班不守规矩的也挺多的，但是感觉别了吧，就挑战一下自己，就咱别提那些，走出一些不知道是不是舒适的舒适圈，反正是走出了一个圈啊。他觉得上班是舒适的圈，你就是这个一直上班就是一直舒适。厉害！哦，录到这个赛段，从他段子当中我会不停的感慨 ，Seven 真的是个好人。好人通常都是很多吃了亏的人，所以就其实他们心里明白是在吃亏，然后但是依然去坚定自己内心的选择。看他在舞台上越来越放松，越来越释放自己，我就越来越开心，因为我觉得他在展示自己了。对，哎，我觉得人家最后说那个话多棒啊！做正确的事需要什么奖励？做正确的事本身就是一个奖励，本身就是奖励，而且人生得算总账，是不是？你一直守规矩，你的路相对来说就会很平凡，很平坦，对吧？不是平凡，平坦。李哥走半天那道，他会卡半截路上的，是不是？对，他是卡路里。然后呢，但是我的天敌燃烧我的卡路里。但是重点在于，我觉得。我们 Seven 就是这一路老老实实的走到现在，你看又打开自己，越来越可爱了。祝贺 Seven， 越来越可爱。我特别同意，就是要做好人。做好人本身也不一定是奖励，但是做好人可能就是好人唯一会的方式。但我特别高兴的就是这1-2期开始 ，Seven 的形象越来越清晰。他以前是特别扎实的存在，好像性格不是特别的凸显。但这2期开始特别的清晰生动，有棱角了啊！越来越看到除了那个职场人以外的 Seven， 所以特别高兴。谢谢陆毅老师，谢谢。
啊，我觉得能把这种阳光正能量脱口秀讲好也特别不容易。就是脱口秀演员心里不只有小阴暗，还有小阳光。除了论述一种惊世骇俗的新观点，把日常的生活，然后找到一个自己能讲的角度论述清楚，本身也很厉害。谢谢鸟鸟老师。真的，Simon确实从上一轮开始换了内容，让我们看到了一个更好的、更舒适的 Simon。再次掌声送给 Simon。谢谢。哎，我还有最后一点小话。我在创作过程中，因为李哥是有生活原型的，我在想要不要给李哥写一个，就是他真的受了惩罚，大家听着会爽一点的结局。但是我想说的就是，其实生活就是不是戏剧或者小说，他可能不会受到太大的这个坎坷，或者把他绳之以法或者咋样，也不会咋处理他，但是不影响我们好好生活。是的。好的。谢谢 Simon。Simon 先回到自己队友的身边。稳，棒的啊！很稳。铁锅炖棒棒糖派出的第一位朋友，他要分享的是在他讲了全职脱口秀之后，他的生活发生的一些变化。掌声欢迎阿赛。嗨，大家好，我叫阿赛。感谢。之前是一名航空乘务员，现在已经在全职说脱口秀了。但是我的老婆去年先我一步来到了上海创业。她来大城市搞钱，留我在老家搞笑。她跟我说，等她赚钱了、稳定了，就会把我也接来。我天天在家盼到老家已经没什么演出了，我也决定来上海闯一闯。他确实也赚到钱了，他和他合伙人两口子在这边合租了一个大平层。我俩结婚8年了，我又问出了恋爱时候的那个问题，我能去你那儿住吗？为什么这么问啊？因为我怕成为他的负担。我现在的演出收入都快赶上航空时候社保了，那5险2金现在就剩1险了，有点冒险了。但我觉得咱对钱的态度应该是一样的，就是赚多少不重要，花不完就行呗，是不是？但是1个月3000在上海很难花不完呢。Thank you, not very much 啊。我刚搬进来就感受到了自己的家庭地位，他合伙人跟我说：“别客气啊，当自己家。”我一听这哪是老公来了，这不老乡来了吗？领我在家里参观，给我介绍这是洗碗机、洗衣机，那旁边还有拖布、条子啥的，你该用就用啊。我听这点我呢，我想硬气一下，我问我说房租多少钱呀？我想大不了我拿一半呗。他说6000。我说我暂住。他说你暂住多少啊？我说我暂时住，暂时住一段。然后我也得找点花钱地方啊，我还得花到他们能看到的地方。所以他们买新冰箱，我就买点冰箱贴；他们买洗衣机了，我就买点洗衣液。他们也确实看到了，说现在这些小赠品真不错，现在。然后我跟我老婆主动提出，咱两口子钱要放一块儿花。我3000全给他了，总数加一块人均2万5。哇！掌声是给他的，我知道。他给我退回来了，他说下回你直接要啊。我感觉这个家就我是外人啊，跟他们一起吃饭就好像参加他们公司团建似的，聊的都是什么这个月业绩又上涨了啊，产品销量又增加了，跟王总的合作谈成了。全是一些头等舱的对话，我听着听着，我不自觉地站起来给他们倒饮料，开始。站着站着，不自觉地半跪了。我说3位用好了吗？我要收餐了。从飞机上下来和铂金卡住一块儿了。我想开了，兜里没钱就眼里有活呗。
日子过成这样，咱就会过点日子。我们俩会一起吃早饭啊，但是通常2个人的早饭会在1个人的外卖软件上点，对吧？所以我睡醒了，一般先不饿，我先等他饿，我就保持平躺这个姿势，因为这个姿势呢减少饥饿感。什么时候他刷手机刷着刷着出现了“哎呀，吃点啥呢”这句话的时候，我就会顺势坐起来给他一些小建议。我说这个好，这个也好吃，这个油太大了，这个不好吃啊。他都不看手机了，他看我。我说你看我干啥呀？他说我就看看没饭吃还挑食的人什么样啊。我赶紧打岔，我说最近收入是有点低，但是能好起来。他说哎呀，2口子嘛，当初你在航空的时候赚钱都是你请我，现在我请你，在我说话的时候把嘴闭上啊。现在我对一些词挺敏感的，就比如他说今天这个饭有点软，然后上个月他过生日啊，我想送他一个包，我攒了2个月的演出费，我说你随便选，别怕贵，别考虑钱，我5000都准备好了，他没要，他说他不花穷人钱。其实来到这边也不是没有起色啊，这不上节目了吗？对吧？我说播出之后我就火了，我说我第1轮比不错呢，我200票呢，我赢贾浩了。他说你赢他干啥呀？我们公司就做美妆的。但是播出之后的反响，我一想就烦啊！当天涨了20个粉丝，我想怎么现场投票的都不关注我呀？回家关注啊！我想这节目还有人看吗？我上的是线上吗？我上报纸了吧？我都不如去地推去了。当然也不错，现在能住大王洞啊，然后对提供早餐了啊。节目组也挺懂事的，给艺人安排食宿。所以现在我就盼着脱口秀能走起来。我拿着通告费了之后，我要猛猛交一波房租。我要恢复1日3餐了，我睡醒了就敢饿。讲这么多，谢谢大家。来，投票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阿赛。你是来了多长时间了？今年过完年之后来的。啊，就是半年了嘛，3、4月份吧，差不多。哦，才来半年，就已经脱口秀快到决赛了，都已经，哇，已经成绩斐然，你得这么算呀，哇，好厉害！不是，其实聊到这呢，我真的我觉得走到这儿特别意外，我就没想到今天能走到这儿，就是已经超出预期了，真的，所以走到这儿已经很欣慰了，很欣慰了。这轮就压力很大，但是压力是来自我不想给小队拖后腿。如果是我自己个人战的话，我会很放松的，就是因为走到这儿已经很感恩了，就是别拉胯，就是今年就可以了。刚才这一段一点都不拉胯呀，对不对？非常拉风啊，非常棒啊！有点紧张，是肯定有点紧张是应该的哦，对，确实比赛嘛啊。但是这个家里头现在怎么样？还没散，还坚持着呢，还在呢，还。多说点暖人心的话是吧？对，自个儿太太。对，我逗观众开心之前，我得先逗老婆开心。对呀，要不就彻底露宿街头了。对。哇，你还看过那个节目呢？谢谢你啊！就是感觉你最开始有什么样的妄想？就是说这个节目播完之后，马上就是王嘉尔梦想。我当时觉得不得火了呀，那走在街上不得让粉丝认出来跟我合照啊？我都开始主动练微笑了。那怎么样？现在有那种过来跟您说那个，根本没有。那大街上有人认出来过吗？有一次我跟小组我们一块儿跟小齐、瑞哥还有冯鑫彤我们一块儿吃饭哦，然后就走在街上，就是被粉丝认出来了，认出小齐了。对啊。然后说小齐，完之后能合照吗？就拽着小齐去合照啊。然后我跟冯鑫彤还有瑞哥，我仨就很自知的就去里面等电梯了。然后小齐说，里边那个是瑞瑞，然后那个粉丝说，啊。我觉得其实这个话题还是不好讲的，很不好讲。但是阿赛刚才处理的很好，
他其实整体状态肩稍微有一点点紧，但除此之外，我觉得他对于这个其实很难以去掌控的一个话题，尽可能的表达自己的观点、困惑，特别真实的感受，但同时你可以站在双方的角度去看这样的一个话题。我认为尽可能的展示了他的理解和善良吧，因为在婚姻当中其实就是分担跟分享嘛。这个应该是流动的，所以角色也是流动的。我觉得阿赛把这个话题掌握的还不错。感谢老师，感谢。我觉得阿赛这一段，首先打破了一种刻板印象吧，就是打破了脱口秀演员上了节目就会脱离生活的刻板印象。还有这个话题确实也不好讲，就是又不能太心安理得，不能太理直气壮，然后能感受到你那个饭也不是很软，但嘴还是很硬的阶段，也很拧巴。对我觉得诚实的表达自己就是很重要的。还有我觉得这个题材也比较新吧，因为讲合租的段子也很多，但是作为和别人合租的夫妻的这个角度，好像还是第一次出现。我觉得能讲的还有很多。好，感谢老师，谢谢。阿赛今天多多少少有点紧张，但是我们能够看到，在整个的节目里面，阿赛其实在每个赛段都是在不断的扩充着他的内容，他没有在某一个内容过长的停留，都在不停的让大家认识一个更完整的阿赛。来吧 ，Seven， 回到台上。希望老七能赢个机票。这也是在双团之战的过程当中出现的第一组 PK 结果。过189，Seven。哇，189对168，21票，21票。好人 Seven 的第11篇稿子，给你们队开了一个好头，再次掌声送给二位，回到自己的团队身边。我尽力了。第一开场，你给我身高打出来的，168。这不错，打个卡。今天的妆真出片啊！这给我打什么卡呀？我感觉演员打卡很正常。好想发疯啊！等等，我再打个卡。上大众点评打卡，随时留下生活足迹。接下来，3季男孩要派出来的这位选手要跟大家分享一些他的心里话，让我们掌声欢迎孝顺男孩赵越。好了，太惨了。大家好，我叫赵越，今年26岁，家里已经逼我去隔壁村相亲了。就我这个气质咋去呀？去了我都怕女生妈妈拉着我问老姐姐你儿子呢？我奶特别急，去年她腿疼去医院检查，医生都说了是关节炎，我奶非说是心病，说奶这个是心病。你结完婚生完孩子，奶这老寒腿就不疼了，就没有人再给奶说风凉话了。去年更吓人，我回家我奶给自己买了个棺材，我当时说他人好好的，你给买这干啥？你咋不说给我也买一个？我奶说你明年不结婚，这个就是你的。我妈她也跟我说，明年再不结婚，咱们断绝母子关系。你没我这个妈。我要真因为我妈的威胁结婚，这都没法跟人说。结完婚，朋友问说你咋突然结婚了？我说我想有个妈。
我妈跟我说真不小了，赶紧结婚生孩子。你趁妈还年轻，妈还能帮你哄孩子。妈最爱哄孩子，她不爱哄孩子。我就是她孩子，她打孩子。我妈她觉得我非常的优秀，因为她催我的时候老给我说你不要再挑了，我就没挑。她说你遇到合适的就跟人谈嘛。我遇到合适的有什么用啊？我经常遇到合适的。但人家没遇到我，人家说咱俩不太合适吧。我妈说你找你那些女同学谈恋爱结婚嘛。女同学好多我都没有加过微信，就加微信的几个也没跟人聊过天，先因为结婚去跟人聊天，给人发。听说你也在这边发展啊，太有缘分了，咱们结婚吧。啥呀？我现在最难受的是，我之前我谈过恋爱，我现在没谈恋爱，我妈就老会跟我说：“你现在不谈恋爱，是不是因为你还忘不了他？你还忘不了他？你老提醒我，我怎么忘掉他呀？”你老在我伤口上撒盐呀，你忘不了他。我说妈，人都结婚了，你提他干什么呀？我妈说你还在关注他。我没有关注，太过于关注前任是很危险的。我有一个女生朋友啊，她知道前任结婚之后哭得不行，说她不想活了，她要作践自己，她要跟我谈恋爱。我说你作践自己，你作践我干什么呀？他说你想不想跟我谈恋爱？我说这个，想。他反悔了，他不作践自己，他在我的帮助下学会了爱自己。我也有问过我妈，妈你为什么要催我结婚啊？我妈说我为什么要催你结婚？我看你不着急，我为什么要催你结婚？我其实很着急，但有些急只能藏在心里，你说出来会吓到别人。结婚，想结婚，做梦都想结婚。你们知道夜有多长吗？中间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我现在满脑子都是找对象。叔叔阿姨，把你的女儿交给我。阿姨，我知道你天天催她，你等到了，你的好女婿他来了，妈。疯了，这不变态吗？谢谢你们刚才笑啊，因为你们不笑会显得是真变态。我是真着急，我很想谈恋爱，爱情很美好，我见过。有一次我在诊所打吊针，旁边床来了一对情侣，男生生病了，女生在照顾他。我当时心里又开始骗自己，我说你看他有爱情，他不也病了吗？这爱情有什么用呀？我心里正想着呢，那个女生她亲了一下男生的额头，问他还疼不疼，可把我疼坏了，感觉人家打的葡萄糖都比我的甜。当时我想向他们证明我也有人关心，虽然他们并不在乎，因为他们甚至没有发现这个房间里还有一个人。我那会儿我在手机上给自己点了一束玫瑰花，我还备注来了你不要打电话，你就说是女朋友给送的。结果那个骑手他来了之后，他直接把花送到那对情侣手上。他后来给我解释，他以为这边睡了一个大姨。那天也怪我侧着睡了。第二天病虽然没好，但我也没有去医院。
我知道我得的也是心病。现在我遇到情侣，我都是躲着走，但有些时候你真躲不开。有一次我肚子饿，出去吃饭，前面的情侣他把我路挡住了，他在那儿秀恩爱，男的拉着女生手在那儿摇，硬让人家女生叫他宝宝。那么大的人了，硬要女生叫他宝宝，你妈知道你在外面这样吗？在家男子汉，在外面叫我宝儿，我还得叫，给我难受坏了。我当时拍他说：“哥，你给我让一下吧，宝宝肚肚打雷了。”这个烂吧，你们想不想再听一个？啊，你们想哈？这个就是爱情，上一个再烂，你还是会期待下一个。但就是没有了。讲到这里，谢谢你们。来，我们到底有什么队友？我们有什么队友？神仙队友。抓紧最后的投票时间，投票倒计时。再次感谢赵越的表演。哎，赵越，我想问一下，目前你觉得谈恋爱这件事情对于你来说最难的、最大的挑战是什么呀？发型呗。这个倒是可以剃成光头，就是之前最难的一点，就是因为大家现在都是在网上聊天啊，我不太会在网上跟人聊天。你不会在网上跟人聊天？就是不太擅长跟人，就只能问人吃了吗？在干嘛？然后就没有了，就不知道在问他些什么了。那你就把他约出来。那你约出来，你也得有个理由呀，你不能说你出来。之前是有一个女生，她先约我看电影，但那天有事儿，我就说那个我那个下回有好电影我再约你。然后你有什么事儿比这重要啊？那就是在检票，结果那一年都没有啥好电影。这是什么破事儿啊？这是啊。哎，那你心中的完美的爱情大概是什么样子呢？那就是电视中一见钟情，哎你，就是那种。你都不出门，怎么碰见这一见钟情？靠那个入室抢劫的？啊，你。不是，感觉，你看追剧，你就觉得就是有些时候默默无言都很幸福，这个那个很难跟你们描述的是。哎呀，你那种你看到，哎呦，真好，因为你情感都感觉很抽象，但是现实过于具体，你知道吧？对，现在因为你单身久了，你在街上看情侣吵架都很好看。就是在那儿，女生说你不要跟我说话，男生说求你跟我说话。太实诚了，这孩子。这样，咱们不分析他怎么，就说这段怎么样？好啊，太好了。哎呦，这怎么会？哎，因为今年是尤其的好，可能是之前我们眼拙了啊，就是没有发现您这么好。今年就是说，它不仅是好笑，然后温情，各种感情上的各种融汇，百感交集之中呢，他老跟你说一些，你觉得哇，就是那种让你觉得脑子一震那种感觉，我觉得好厉害，能把语言跟文字玩得这么漂亮的一个人，居然上网聊天不知道怎么跟人说话呀。因为那个时候你就完全脑子不动了，是吗？因为有些时候你还是有点包袱，就是比方说女生给我发个什么，我总想给她。有包袱你抖啊。这个就是问题，抖不出来。我发一个女生不回，我待会儿再回个表情包，哈哈哈，尴尬了，哈哈哈。不好意思啊。就是这个。我一直都很喜欢他，然后我认为赵越他的那个表现力特别强，就感觉他这个文稿如果就拿给其他人演，不一定会有现在这样的效果。包括中间那个，比如中间发疯的状态，真的很难拿捏。就是如果一演呢，会让人觉得好突兀、好奇怪啊。所以我他感觉好真实、好合适啊！你给我过来。对，就这个表现力特别强。但是我就好奇的一点就是，看完整个故事之后啊，就觉得好像最终还是没有找到那个解决的办法。主要是真不知道，没有。我要找到我就不讲这个了。大家都在谈爱情是吧？我觉得赵越要找的是女朋友嘛，所以你更多的应该听你身边女性朋友的一些意见。对，另一个视角。我觉得那感觉会更
真实，他们需要的可能就是很多女孩会需要的。所以有时候笨拙是特别可贵的一个品质。然后再回到那个脱口秀，哎，我觉得就这一季2个特别温和的人开始完成了一个蜕变。刚才是 Seven， 然后是赵月，因为通常在舞台上去，温和是一个比较会占有弱势的一个喜剧的特质，因为他可能不够突出。但赵月就很独特。他刚才以特别温和的气质完成了史上最诡异的一段求婚的表演，我个人特别喜欢。我觉得那项浓墨重彩的载入脱口秀的历史，对，真的很厉害，那个很厉害。催婚这个话题也不是一个新话题，但赵月能在这个大的话题里找到一个新的角度，就是虽然我也想结婚，但我很难表达，然后你又非常勇敢地直面了自己的内心，把那个荒谬的场景演出来了。这首先是源于对自己内心非常敏锐的观察，我觉得这个也好像是一种天赋，就是你比较容易直面自己最深的感受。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棒的，就是从这个角度进入，我就觉得已经很好了。再次掌声送给赵月。来，赵月，休息一下。我理想中的爱情是一个长时间的爱情，可能是10年后的爱情。比方说现在这2个人在一起，那10年后他们还保有现在的姿态，因为很多时候大家只能拥有几个月的体验卡，到后面好像那个体验卡就变成灰色的。豆哥和袅袅的那个播客里有说，感觉他觉得喜欢别人好像是一种冒犯，因为我有点共鸣，有一点共鸣。理想型，这个别人问过，然后我当时说，可能真正的那个人来了之后，你会发现他不符合你之前设定的任何一个标准，但你就是喜欢他。加油加油加油！好。铁锅炖棒棒糖下面要派出的这位，主打的就是生活小幽默嘛。掌声欢迎瑞瑞。嗨，大家好，我是瑞瑞。感谢大家啊，就是跟大家聊会天儿。我是一个90后。谁啊？那在这儿？脱口秀是挺冒犯啊，是挺冒犯。我确实是一个90后，因为90后现在已经有点老了。有人刷过那个视频吗？你看过那视频吗？就是他年龄采访，问你是哪年的，04的，你是哪年的，02的，你是哪年的？刚说个9字，画面变成清朝了，真的有点显老。我这个年纪最害怕的是变成别人嘴里说那种中登啊，但有时候自己控制不住自己。有一次在一个饭桌上，一个年轻人他说话有点丧，我都坐不住了，我站起来开始纠正他，我说你不能这么说话，咱们要有正能量。他们说我这一出是骑自行车爬上坡，说我站起来蹬。而且我感觉真的年龄越大心态越差呀。现在我们比的是第4轮，哎呀，但是我们上一轮也是7进2，我就是悲观主义，我就感觉我们进不了。然后我的内容导演一直安慰我，他说我跟你不一样，我是乐观主义，也觉得你们进不了。但是我是那种提前就会感到悲观的那种人。我觉得乐观是一种消耗品。小的时候我们很乐观，我最乐观的时候就上学的时候。我那时候成绩不好，但我不害怕考试，我害怕的是考完试之后同学总会聚一起对答案。有人经历过对吧？他们总提前对答案，我说有什么可对的呀？我都不对，我都不怎么参与这个事情。但有一次是最难受那个情况在我们班发生了，就是考完试之后，2个学霸答案不一样。考完试我们排名第1那学霸，他说我最后一题得1，全班哇一半就开始欢呼了。第2那学霸说不对呀，他说我最后一题得-1，哇另一半开始欢呼了，两边吵起来了。这边喊正义正义，这边喊-1。我看看我草纸上答案，7500，我说。
说咱们答的不是一张卷，你信吗？就是可以错，但不能那么离谱啊！我都不好意思张嘴。但最可气的是，他们一边喊一边拉人头啊，正义正义，然后问我你是不是也正的？我说我也是正的，多一个字都不敢说了，太羞耻了。直到老师开始讲这张卷子，我才知道7500这答案带给我的是什么，一份与世无争的坦然呐。全班别管正一负一，拿卷子很紧张，直哆嗦呀。我已经拿卷子开始叠千纸鹤了。但是你知道人很奇怪，他不管处于什么绝望的环境，都有一丝侥幸心理，自己控制不了。就那种情况，我还抱着一丝不切实际的幻想，他万一是7500呢？我说这要是全班都错了，就我一个人，我跟疯了一样。当时我看着全班的正一负一，心里面飘过一句话：乾坤未定，你我皆是黑马，对吧？我说等结果呗。老师开始讲这张卷子，我偷偷盼望，我就希望老师能说咱们最后一题啊，得7500，咱们班就瑞一个人做对了，给他鼓鼓掌吧，多厉害呀！我特别盼望这个画面。但是真实情况跟我幻想的稍微有一丝出入。老师说最后一题呀，咱们班居然有得7500的，就瑞一个人啊，给他鼓鼓掌吧，多厉害人家！我当时听着全班同学雷鸣一般嘲笑的掌声，哎，我就是再笨，我也能感觉到乾坤应该是定完了。当时我们流行过一种学习方式，叫手拉手1帮1学习小组，应该有人赶上过对吧？就是老师派一个好学生帮助差生提高成绩。我每天上课啊，看点小漫画，吃点小零食，反正挺淘气。那个好学生走向我的时候，满脸热情，他想提高我的成绩，我的格局比他稍微大一点点，我要带他找到快乐。这种学习方式很科学，有效果。过了1个月，老师又派2名同学来帮助我俩了。那哥们来帮我1个月啊，那1个月我的成绩一点没变，他的快乐与日俱增啊。最后我俩都玩嗨起来了。又有2个好学生走向我俩的时候，我俩就相视一笑，已经开始在分你带谁我带谁了。就这么一对对拉下水。我这么说啊，1个学期过去了，我成绩也没变呢，但名次上去了。再考试我都敢对答案了。我说我7500，你呢？他说我24000。但是那个时候真的心态真棒啊！你就别管自己错多离谱，就敢想万一是我对呢。现在我觉得有点不敢了，可能就是年纪大了吧。为啥我想聊这个就是悲观乐观？是因为我觉得我现在这个悲观有点影响到队友了。啊，我们这5个人其实在上一轮就已经在一起了。我们第一次聚在一起改稿，选了一个相对安静的铁锅炖。当时我们聚在一起的时候，聊着聊着就变成了说咱们能赢吗？我一直很悲观嘛，我说不能赢，不能赢。但是我们队友冯欣彤孩子有点小，往心里去了。他说：“瑞哥，你总说咱不能赢，是不是因为我呀？你咋办呢？人听出来了。”太可笑了。开玩笑啊，开玩笑，因为这个是他最在意的事情。我寻思，与其一遍一遍安慰他，就不如写成梗放段子里边。我是这么想的。当时我们就想尽所有办法去安慰他。我说：“你知道你对这个队伍有多重要吗？”我说：“你知道你报的是什么？你自己看看，是吉他。”啊，吉就是吉利。对。他说：“吉利也不是咱们的，不是吉他吗？”孩子不好骗了，你知道吗？他总说自己会影响队伍什么的。当时我真听不了了，我都站起来，我说：“你不能这么说话，咱们要充满正能量。”小吉说：“瑞哥，你坐下蹬。”我说：“我什么时候蹬了？”他说：“你不光这一轮蹬了，你都蹬3轮了，你知道吗？”那一刻，我感觉我们队友之间呢，确实需要互相鼓励、互相安慰。当时那一天啊，我们的段子一点没改，我们的快乐与日俱增了。当时我看着自己的稿子，又看我这4个队友，我说我好像看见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了。所以是从那一天开始，我觉得心态是要改变一点，要不会影响身边的人。到这一轮的时候，已经不用别人安慰了。这一轮我们又聚在一起改稿，
刚有一个人叹气，我说哎，我说要乐观，我说万一呢？我说万一现场改赛制了呢？万一张绍刚老师站起来说现在要去掉他们最高分，去掉你们最低分，咱不就赢了吗？对，没有这招啊，可以这样，可以这样，对吧？我说万一比一半，那哥几个站起来说我们外卖到了，退赛了啊。我说万一等我讲完这一段的时候，我说对面节目来一帮人说这大王你们不要，我们要，开小车把我拉走了呢。好，我有点疯了，因为我是90后，再不疯有点老了，你知道吗？然后在饭桌上，我问那个小齐，我说你觉得咱们能赢吗？小齐说赢就赢，输就输呗。当时我在那个中专生身上看到了一个巨大的智慧。你发现了吗？最大的乐观不是说觉得自己能赢，而是输也没事儿。我说那你觉得你这一轮能得多少票？他说7500，你呢？我说2万4啊。讲到这里，谢谢大家。来，各位，瑞瑞的表演结束之后，听自己的声音，不要纠结，忠于自己决定。OK 键确认有效票数，投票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瑞瑞，谢谢大家，谢谢。周深，你刚才那个犹豫在哪里啊？对，因为看了瑞瑞，其实看了他很多次了，包括在来到现场之前也看到他很多段子，就感觉这次是好像来的没有那么够有劲儿，还是怎么样的感觉，我就一直在所以就想问鸟鸟，是节奏他前面是铺的太长吗，还是会怎么样的感觉？可能因为瑞瑞是一般都是讲小故事，这个结构上是以悲观为线索进行写的，但可能就没有更多的论述悲观这件事情，可能就举了一些平行的例子，也许。但我觉得你这篇还是很好，首先就是你的语流非常流畅，就是有一些带领观众的动作，就是大家都体会过吧之类这样的，然后就能吸引观众的注意力。然后我觉得你对7500这个幻想这个小事儿抓的也很准，就是有的时候这个题没做出来，然后就幻想这个题肯定是出错了。考试，然后有一面题自己没看见没做，就幻想应该所有人都没看见。上学就是有这样的一些小幻想，我觉得你把这个小事儿抓住了，很有意思。对，就是一个小侥幸心理，那都控制不了自己。但我觉得真正的悲观可能更悲观一点，就是赢了又怎么样呢？放到极致。鸟又要回到那个，那不就变成傻悲了吗？我朋友说你倒不是傻乐，你这是傻悲呀，也是一种洒脱，我觉得。对，是一种不同角度的陈述，可能 A 角度是这样 ，B 角度是这样，真的挺棒。但是因为我认为，就是珍贵的乐观是来自于特别多的悲观的沉淀，才那个乐观才有意义。哎，瑞瑞，能聊聊您吧？就这回你对自个儿的这个笑点这些判断，你觉得是怎么样？确实，在准备这篇稿子的时候，它不是以前的那种在讲一个事情能一直带着大家往下走的那种故事，是很多铺垫呢。在开放麦上也是，有的时候效果非常好，有的时候就会一般，它是挺冒险的。我的感觉，就因为他前面讲那一段7500的故事，后面跟整个团队的大家一些焦虑。中间其实缺少一个特别有机的连接，你用的那个连接是悲观和乐观，但我觉得真正的内核就是考试如果考好了又怎样？那个赢了这个大王又怎样？这个更有机的，我觉得是能够把前面跟后面很好的连在一起，而不是给人感觉是小时候的一个回忆和当下的一个像现挂一样的一个东西。但是我特别想说，瑞瑞的能力特别强，因为他今天的故事明显是他过往的素材库里面丰富有趣程度不是最高的一篇，但他依然能够讲得很好。悲观乐观也得把赵越请上来看票数了。来，3季男孩的赵越和铁锅炖棒棒糖的瑞瑞，请看他们分别的票数以及两队的成绩。他这整不过赵越呀，整不过。193，好高。赵越拿到了193的高票，所以目前3季男孩超过了铁锅炖棒棒糖40票。两位回到各自的团队。下边。
靠后边吧，靠后边。这老瑞瑞就考虑太多容易变形，他就要想很多才能照顾身边的人。我总想一出是一出，然后他总考虑的特别周全，他就是一个心思很细腻、想得很周全的一个人，怪不得皱纹那么多，强行思考攒的皱纹。但是我觉得瑞瑞今年已经很突破了，他讲自己的事情很自然松弛，把瑞瑞式的喜剧讲到极致了。如果你要去看一个体育比赛，瑞瑞是你最讨厌的那种选手，他前面游的特别好，就感觉这个人游，哇塞，他怎么能游这么快？怎么这么厉害？以前没听说过他呀！游，马上到终点了，他自个儿不游了，然后就是说啊，大家开始扑了，然后看别人过去，啊，谢谢你们比我厉害，他就这么一个人。他去年也是。没事非得讲点那个什么那些东西，我也不替他惋惜，我只是希望他自个儿能记着点，希望观众朋友们多给他点鼓励啊，然后让瑞瑞觉得自个儿是有人喜欢的，这些付出是有回报的。3季男孩要派出的第3位是他们这支团队里的文艺男孩，掌声欢迎高寒。谁是乖宝啊？谁是啊？我是小四爷的 CP。哎呀，我去，他变了。一定要记得，两口子的钱不能放一块儿花。我多多揍我一声吧。就是以身入局，解决选手难于写作的问题。Triple kill。他跟罗伯特一模一样，这哪儿都有他。我说海燕呐，咱可长点心。快乐不整虚的，咱的评价都是真的。感谢帮我们发现好去处的大众点评冠名播出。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感谢约一颗阳光番茄在里面的茄皇联合赞助播出。颜值饥渴，鲜满10分。感谢颜值下降但鲜味爆表的海天博颜特约赞助播出。一口畅爽，烧烤更有烟火气。本节目由可口可乐行业赞助播出。乳铁蛋白加乳脂球膜，助力宝宝体质双优。感谢真心守护宝宝成长的美蛋陈蓝针赞助播出。好网络就选中国移动，本节目由指定产品中国移动赞助播出。咔嚓咔嚓，一起脆翻天，本节目由美味酥脆、有料有趣的雀巢脆脆鲨赞助播出。脱友3选手线下聚会再次开启，打开效果小程序，限定惊喜，仅朋友可见。6月26日起，周5、周6中午12点正片更新，会员抢先看1周。周1中午12点，脱友日记大王洞的夏天，围观合宿生活。周2中午12点，脱友好好玩公园，看脱口秀演员的游戏时间。周3中午12点，遇见他们第2季圆桌又开，鲁豫和更耀眼的他们。周4中午12点，离场之后，梁海源和脱友们慢慢聊。你又带着冷笑话出现，幸好只有我懂你的笑点，不用解释，一个眼神到位，不用装完美，做自己才最宝贵。哦，拜托拜托，暂时忘掉一切，想记住你嘴角上扬瞬间，不用想明天，明天还很遥远，不知不觉又和你聊到凌晨3点。哦，烦恼往外跑，今夜有你们真好，这是我们的约定，祝你今夜过得开心，就要朋友朋友哦朋友，就要和你聊一整宿，就要笑声传遍海洋和银河，就要快乐快乐快乐，就要朋友朋友哦朋友，就要感受此时此刻，就要和你一起躺在沙发高歌，就要快乐快乐快乐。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感谢丽丽城传媒、天气通、新浪新闻、腾讯娱乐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指定问答社区知乎的大力支持。上知乎参与脱友3问题讨论，参与知乎剧综圈子活动，解锁惊喜好礼。感谢独家播客合作平台小宇宙。想继续听脱口秀演员们台前幕后的真实故事，上小宇宙 APP 搜索脱友3特别企划，一起听见喜剧人的唠有局。哦